欢迎收看凤凰说。现在许多的陆剧演员都不是原声演出，而是由配音演员配音。这样的安排有许多原因，有些是为了让声音和人物形象更一致，有些则是因为演员来自不同地区，口音腔调太分歧，配音才显得比较一致。今天凤凰就要来谈一谈配音，你熟悉的那些经典人物竟然都是由同一个人配音。今年42岁的配音员纪冠霖被称为是大明星共同的声音，他最知名的配音作品是在《甄嬛传》帮孙俪配音，导演郑晓龙因为孙俪的原声略带南方口音，最后决定使用配音。臣妾是钮祜禄甄嬛，容不容得下是娘娘的气度，能不能让娘娘容下是嫔妾的本事，再了也不该拿别人的血来暖自己。这几年的情爱时光究竟是错峰的。孙俪的演技毋庸置疑，纪冠霖为她配上了音更是生动无比。甄嬛这个角色的成功，纪冠霖绝对功劳不小。孙俪后来的《芈月传》，纪冠霖又再次帮她配音，许多情绪激动的场面声音都完全融入了情绪。将士们，我承诺你们，从今以后你们所付出的一切血汗都能够得到回报。沉静内敛又有威严的声音让纪冠霖成为许多大女主的配音，被称为大女主背后的女人。美人心计中林心如饰演的窦漪房，凡事抬不过个理子，如果我儿子有错我一定要他认，可这件事情的真相到底如何，吴王心里应该很清楚。《笑傲江湖》中陈乔恩饰演的东方不败，你好大的胆子，没有我的吩咐就敢进我的房间。司藤中气场强大的景甜，我脾气不好，喜欢别人对我恭敬客气，我一个眼色就知道要做什么。近年最知名的莫过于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，杨幂饰演的白浅更是非常经典。素锦，本上神这双眼睛你用了300年，用得可好？李富君是我的心，我的肝，我的宝贝甜蜜酱，是不是？纪冠霖配其反派角色也拿捏得非常到位。《兰陵王》中毛玲玲扮演的正儿，高长恭拼上一死也要把你送走，你却来这自投罗网，干什么呀？表现夫妻情深吗？《大汉情人之云中歌》，杨蓉饰演的霍成君都是饱满鲜活的人物。早生贵子，我不知道早生贵子吗？一个不识字的乡野村夫，凭什么要凌驾在我头上？纪冠霖不只能配有气势的女性人物，他也为天仙型的角色配过音。刘亦菲版的《神雕侠侣》，小龙女的配音正是纪冠霖。贵儿心里喜欢我，我也喜欢他，所以我要做过儿的妻子。赤壁中林志玲担心自己的娃娃音配上小乔太令人出戏，因此主动建议找配音员。如果我们可以请曹操喝杯茶，不谈战争只谈风月，那该多好。孤芳不自赏中 Baby 饰演的白娉婷也是纪冠霖配的音。加之陛下春秋鼎盛，今日龙盛之邦，来日可期一统天下。不得不说，真的帮 Baby 的演技加了很多分，许多台词功底不深的演员也因此更加依赖配音员。另一位35岁同样知名的配音员乔诗雨，则是擅长替活泼可爱型的女主配音。琉璃中袁冰妍饰演的楚玄机，天生六世残缺，不懂人间情爱，一副天真烂漫的少女模样。爹爹，不要再怪姐姐了，是我不好，我下山我才知道那么多，以前是我不对，我不管。子枫，乔诗雨相当有爆发力的声音，也为戏增色不少。《斗罗大陆》中吴宣仪扮演的小五，声音也显得相当年轻活泼。对了，我的武魂是兔子，你呢？蓝银草。这么巧？巧什么？兔子不就是吃啊草的吗？
早些年的一起又看流星雨，郑爽扮演的楚雨荨也是乔诗雨配音。没关系，等他回来了我们惩罚他好不好。乔诗雨这几年还有一部非常有代表性的作品，就是在三生三世系列中替凤九配音，让凤九那灵动可爱的模样更活灵活现。雨荨，说实话凤九喜欢你。那我也是圆毛的，你觉得他会喜欢我吗？我刚刚让你吱吱啊。是你哪位？我是我。乔诗雨也几乎是迪丽热巴的御用配音员，在后来的《长歌行》中也继续替他配音。胆子不小吗？还敢打太子府的人？不过兵藏五里在先，就先不定你们的罪，下次可没那么走远。这次的角色属于比较成熟干练的人物，乔诗雨呈现了完全不一样的声音。乔诗雨同时也替赵丽颖配过许多次音，在《楚乔传》呈现的又是成熟低沉的嗓音。就为了这个彻底的战略转移，你们就将燕北的百万居民作为诱饵和炮灰吗？老九门中则是略带俏皮，你现在就是你药也拿到手了，也逃脱了日本的追杀，你就想把我一脚踢开是不是？乔诗雨在《大汉情人之云中歌》也替 Baby 配音过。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。一段流产戏，因为配音直接让演技加了十分。如果看过张天爱主演的《太子妃升职记》，应该都记得那位因穿越性别由男变女的张鹏鹏，经常有许多搞笑的内心戏。而让张鹏鹏如此生动好笑的配音员也是乔诗雨。要穿越，我也应该穿越成风流公子。怎么还穿上人妖了？妹妹，你这个凶器果然是名不虚传啊。戏剧中的男性人物如果有高颜值，再配上低沉性感的嗓音，往往让人非常着迷。39岁的配音员边疆正是这些男神背后的功臣，周深如故中的小男成王周深成就是由他所配音。十一在家中被唤作十一是吗？正好我已经有10个徒弟了，我也叫你十一，可好？出身香港的钟汉良有一口浓浓的港腔，因此在陆剧中，边疆也替钟汉良配过许多次音。在《何以笙箫默》，何以琛的声音就是他。赵默笙，你猜我这几年有多恨你？近年的《锦心似玉》，又再次替扮演大将军徐令仪的钟汉良配音，声音仍显得成熟而迷人。父兄离世，我变成了徐家家主，守护徐家，光耀门楣是我的责任。边疆还有一部非常知名的配音作品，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，他替赵又廷扮演的夜华配音，那一声浅浅实在太经典。阿丽唤你做娘亲，我却要唤你做姑姑。浅浅，这又是什么道理？我一定会和你折戒，从此以后。夜华的许多内心戏都相当深刻，边疆的配音和赵又廷的表演简直融合得恰到好处。边疆还有一部作品知名度也非常高，就是《陈情令》中王一博饰演的蓝忘机。云深不知处，尽求我想带一人回云深不知处。由于戏里蓝忘机性格高冷，多是表情和细节戏，边疆配音时也将声音变得清冷，融入人物之中。边疆也替陈伟霆配了好几次音，老九门中的帅气老伯爷张启山，军装外形加上低沉嗓音简直迷人。我跟你说，枪不是这样拿的。过去非常受到欢迎的《楚乔传》，林更新扮演的宇文玥大受欢迎，背后的配音员也是边疆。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给你取名叫星儿？因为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你的眼睛比星辰还要惨。虽然边疆过去的知名作品许多都是性格高冷、声音低沉的人物，不过边疆其实也配过许多生动的角色。韩动版的《鹿鼎记》，边疆就替韦小宝配过音，完全又像是另一个人。我看看，走开，别碰我！哎呦，臭婆娘，这么凶！你爷爷的，看看看，要死一起死！来。还有一位同样很知名的男性配音员，43岁的张杰，他近年最知名的配音作品
这是《三生三世》系列高伟光扮演的东华帝君，被誉为无人可超越的白发造型。东华帝君地位崇高，个性霸道，张杰的配音更将他的性格特色展现得淋漓尽致。你从小长在这九重天，应该听说过我昔日带兵惯，既忽内又不讲道理。我对你如何，你真的看不出来。张杰同样也替任嘉伦配过音，《锦衣之下》中的锦衣卫陆毅大人，让许多女性观众毫无抵抗力。陆毅大人的背后就是张杰。你忘了，我是大人，要听我的。唯有琴音深入我心。仙侠剧《琉璃》中，男一号陈毅扮演的雨丝凤也是张杰配的音。前世已经不重要了，眼下的你，才是我最在意的真实。你始终。这部戏中有许多哭泣被打到吐血的戏，张杰的配音同样巧妙还原了人物当时的状况。张杰的知名作品很多，他也曾替《甄嬛传》配音，配的是太医温实初。若微臣说这治疗失忆的方子，大半是出自微臣之手，小主您信吗？我对你好，我对你好也不仅仅是因为嬛儿的缘故。张杰也很擅长呆萌型的男主，《青云志》中李易峰饰演的张小凡，幼时奴钝，总是学不会武功，声音中听起来就有一股朴实感。不行，你说师父会答应我下山吗？今天凤凰介绍的四位配音员，季冠霖、乔时宇、边疆、张杰，是近年替许多热门电视剧配音的知名配音员，也因为太常出现，被网友笑称都是这四个人在谈恋爱。看完这四位配音员，观众觉得谁的声音让你印象最深刻呢？今天凤凰的介绍就到这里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您的留言鼓励对我来说都是莫大的动力。欢迎订阅凤凰说频道，了解更多明星和电视剧。